千万别把鸭子和狗一起溜。自从我们在家孵出小鸭之后，火龙果天天都围着，太想跟它玩了。但是这个小鸭子太小了，只能先待在保温箱里。火龙果呢，一天进来800次，没事儿就守在保温箱旁边。鸭鸭什么时候才能跟我玩啊？每次我给小鸭子换水、清理的时候，它也总是蹲在旁边，就只有一个心思：鸭鸭快出来，我们一起玩啊！终于呢，半个月了，小鸭子可以离开保温箱。今天天气还不错，带它们一起去公园溜溜吧。着急啦，你们也要喂鸭子吗？你去哪儿啊？我们一起玩吧，别不理我啊。鸭鸭鸭鸭鸭鸭，等等我啊。你咋不理我？鸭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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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今天玩得真开心啊。早知道今天就不出门了。关注我，一起做幸福的铲屎官。